第六届香港特区政府已上任两个多月，新政府、新班底、新气象，心在何处？香港财库局局长许正宇日前接受香港中通社专访时表示，早在这一届政府上任的第一天，财库局就宣布了 ETF 通和利率互换通，开启香港与内地互联互通的新气象。近期更推出了多项互联互通项目，将两地合作推上新台阶。就在最近呢，也有宣布三个很重要的这么一个互联互通的项目。第一呢，就是在跟内地的股票通里面放进国际企业。第二呢，就是研究在境外推出这个国债期货。那么第三呢，就是在股票通里面呢，就是放入一个人民币的柜台，让内地的投资者能够直接用人民币来买我们香港的人民币计价的港股啊。所以这可以看出来呢，这个新是在一个新的时代，就是我们互联互通的 2.0 的新时代。那么另外一个呢，新我觉得体现在中共证监会宣布这三个举措同时呢，我们也推出跟前海的更加紧密的合作。就在私募基金那一块呢，我们有一个前海跟香港的共同发挥我们两地优势的这么一个举措，一共有18条，就是我们怎么样来让内地的机构更好去用好香港的金融跟专业服务，所以也有一些相应的配套措施。所以这个呢，我觉得也体现了我们一个新的跟内地合作推进共同发展的这么一个新的阶段跟平台。自2020年上任起，许正宇担任财库局局长已逾800日，期间香港社会由乱到治，经历诸多风雨，现已来到由治及兴的关键时期。谈及当下面临的挑战，徐正宇坦言，讲好香港金融故事是刻不容缓的工作。我们必须要更好地让世界知道我们香港的在金融市场的实际情况，让他们知道我们过去就算是在黑暴，就算是在那疫情之下，其实我们的金融系统跟市场是体现了庞大的韧性，而且让他们通过事实跟数字能够知道呢，我们金融市场过去的成绩还有着未来的这么一个发展方向啊。其实目前在香港我们管理的资产大概是有35万亿港元左右是我们 GDP 的12倍而且这个量里面呢，超过65%是来自于香港以外的地区。所以这个体现呢，我们是一个国际金融中心，能够汇聚全世界的财富在香港进行投融资。那么另外一块呢，我觉得是比较具体的，就债券市场。其实我们香港过去一直以来从亚洲企业进行国际的债券发行的角度呢，我们都好几年是排第一的。就在去年，我们一共在香港的发行的一个债券大概是2000多亿美元左右，所以这个也体现了我们香港作为一个国际的，尤其是亚洲地区面向国际的这么一些债券发行的中心。自上世纪60-70年代起，香港逐步成为面向国际及服务内地的国际金融中心，其金融体系与市场具备的韧性，在许正宇看来来自三个方面。我觉得我们这个市场韧性可以从几个方面，那当然一方面是一国两制，因为一国两制给我们一个背靠祖国面向世界的优势也让我们香港能够作为一个汇聚内地跟国际资金的这么一个角色跟平台，这第一。第二呢，就是我们作为国家最国际化城市的这么一个定位因为我们一直以来我们的法治、我们的商业运行、我们的制度都是跟国际接轨所以这个呢也是我们能够汇聚八方之财能够推动我们香港作为一个资产管理中心、风险管理中心的这么一个背景。那么第三方面呢，我觉得就是人才因为在一国两制之下，我们汇聚了一系列的不同类别的跟不同种类的专业人才，包括会计，包括财富管理，也包括合规其实这些呢也是让我们能够持续的发展我们金融市场。
快来订阅通识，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如果有什么想说的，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